嗨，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Triangle， 我是 Johnny。嗨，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是 Zack。那我们今天要跟各位观众介绍的是，人类到底有没有超能力？没错，我们说人的基本五感是视觉、听觉、味觉、嗅觉跟触觉这五种啊。那第六感，我相信大家都有第六感的经验，就是一个直觉比较准确的时候。对，直觉感。所谓的超能力啊，就是强化你的第六感这样的感觉。那第六感是什么呢？有些人叫做心觉。那我的解释是，第六感是你五感、生理感觉以外的超感知能力，叫做第六感。在1930年代的时候，有一个心理学家叫做 Carl Zener， 他设计了出一个叫做奇纳卡的东西。对，这个东西呢，它的测验方式是给你5种不一样的牌，就用你的那种感觉去触碰，只能摸不能看哦，你就是单纯摸那个感觉，在你心里留下一个印象之后，你能够猜出那张牌是什么牌，而且命中几率在1/5以上，证明你就有比一般人还要厉害的感知能力。好，那我们回归主题，我们今天要讲到的这个是透视的能力。透视基本上就是可以透过人生理能够感觉的五感以外的能力，去感觉到人的眼睛看不到的距离这么远的地方，或者是像做赌神一样看穿牌，或是能感受到一般人没有办法感觉到的能量，或是无线电波之类这样的感觉。这一节要介绍的这位是在明治时代被认为具有透视的能力，也是电影《七夜怪谈》贞子妈妈的原型，玉传千鹤子。千鹤子出生于1886年日本熊本的玉传医生家，年幼时听力受损，左耳失聪，但是他却拥有比一般人更敏锐与细腻的感官跟情绪。身体上的残疾所产生的自卑感，导致他内向的个性，以及比较容易受到负面情绪的影响。但是呢，在千鹤子17岁的时候，他的姐夫清原猛雄改变了他的一生。当时日本其实很流行催眠这件事情，而他的姐夫清原猛雄对催眠有深入的研究，于是对千鹤子进行催眠训练，希望能够增强他的感知力。而当清原猛雄对千鹤子实行催眠术进入昏睡状态时，发现千鹤子竟然能够看到别人看不到的东西，而且能够清楚说出千里以外的景象。他的特殊能力在日俄战争期间被受到证实。1904年，日本军舰长鹿丸号遭到俄军击沉，村民们急于知道日军的情况，于是请清原猛雄对千鹤子进行催眠来摇视，并问他原本应该搭在长鹿丸号上的陆军第6师是否有搭上船舰。千鹤子表示第6师团不在军舰上。3天后，陆军第6师团的士兵向熊本的亲人捎信，而证实了千鹤子的说法。清原猛雄啊，他其实非常相信千鹤子有超能力。于是呢，他就教导他催眠的原理，以及如何使用呼吸法来训练他的感知能力。在经过他这样子不断长期的训练下来之后，他已经可以不用透过催眠，就直接使用他的千里眼。还有一个妇人啊，他在海滩搞丢了他名贵的戒指，他非常紧张，他找了一堆人来帮他找这个戒指，都找不到。于是呢，他请来了千鹤子，运用他这个千里眼的超能力来帮他找他的戒指。果不其然，这个戒指就在海滩的某一处被他找到了，于是他有超能力这件事情就在当地渐渐的传开来了。千鹤子在22岁的时候嫁给一个陆军中尉。那有一次啊，这个陆军中尉的爸妈在家里发现他们少了50块钱。千鹤子知道这件事情之后，就用他的超能力在这个周围啊扫描一下，发现这个50块是放在神明桌的抽屉里面。于是他就跟他的公婆讲，但是呢，公婆因为根本就不相信有千里眼这件事情，所以呢，就怀疑是千鹤子她的手脚不干净。而她的丈夫呢，也听信她爸妈的话，决定把千鹤子休掉了。千鹤子就回到她原本熊本老家的医馆回去帮忙。在帮忙诊治的期间，千鹤子运用她的能力透视村民的身体，精准的诊断，并且对症下药，也让医馆的生意越来越好。而当时三井集团准备在位于福冈大牟田这个地方开采煤矿，因为地理位置离熊本非常的近，于是请来千鹤子，希望靠着他的超能力能找到油田的正确位置。果不其然，在千鹤子的指引下，顺利找到煤矿的所在地，还包了2万日元给他当做谢礼。
当时的2万日元相当于现在的2000万日元，也就是台币540万左右的巨款。后来啊，千鹤子的事迹啊，传到了东京最有名的帝国大学。东京帝国大学里面有一个对超能力现象非常有兴趣的一位助理教授，叫做福来有吉。他呢就对千鹤子做了一个通信实验。实验的方法是福来有吉准备了19张字条，用锡箔纸包覆，分别放入不同信封，再用浆糊封口，并盖上印件，让它无法拆开或利用透光的方式来看到内容物。然后要求千鹤子在不能拆封的情形之下，透视信封的内容再寄回来验证。实验最后的结果，千鹤子只寄回了7封信，虽然另外12封因为其他理由并没有寄回来，但福来有吉还是很满意实验的结果。隔年便亲自到熊本拜访千鹤子，并且带着他在日本各地进行公开实验。虽然有几场公开的实验非常成功，但也有民众质疑这个过程中有许多的漏洞。后来千鹤子就在东京做了几场更为标准而且更严格的实验。1910年的9月14号，千鹤子在东京帝国大学接受前校长山川健次郎的测试。他们把写好的字分别放进20个铅管，并将其封死。采用铅管的原因是因为连 X 光都无法透过，让千鹤子在20个铅管里面随意挑一个，再来透视里面的文字。锯开铅管之后啊，里面确实是“道晚社”3个字。但是啊，山川他认为他并没有放这3个字进去。什么意思啊？这铅管不是都他准备的吗？山川会有这样认为，是因为福来有吉在对千鹤子进行训练的时候，也是用铅管密封来进行训练。他怀疑是不是福来有吉的铅管不小心混在了其中。哦，这个字不是他写的啊，所以他怀疑是混在里面。所以他觉得有作弊的嫌疑。于是隔天啊，他们又再进行了一次的实验。那千鹤子也成功的预测里面是有道德天这3个字，令在场的12位科学家都非常的震惊。这些科学家在实验完之后接受日本媒体的采访，他们虽然亲眼见证了千鹤子使用超能力的这件事情，不过他们还是对这个实验的见证方式保有怀疑的态度。他其实会有一些奇怪的要求，像是它的左右边不能有人，甚至是前面也不能有人。哦，是因为千鹤子的这些奇怪特殊的要求，让这些见证者不相信他的实验方式，觉得还是有作弊的可能性啊。最后啊，在同年的11月回到熊本，做了最后一次的实验。这次的实验呢，虽然是成功的，但已经无法让民众信服。而在长期遭受外界的批评与压力之下，千鹤子在1911年服毒自尽，结束了自己的生命。当时的他只有25岁。其实我觉得人本来就有权利去决定什么他想相信，什么他不愿意相信。就像千鹤子的这个超能力，他为什么会在众人面前必须要展示他这些能力？那不就是大家想要知道吗？来要求他做这个实验，结果大家再来否定他。那我觉得，如果真的有超能力的这个人的话，以后谁有超能力都不愿意出来让大家知道啦。我认为在当时的那个年代啊，大家都是唯物论。什么叫唯物论？就是眼见为凭，我没看到就表示没这回事。现在其实时代已经变了，我相信大家已经可以慢慢感受到意识抬头的这个事情。各位如果对意识这个问题，或者是这个题目有兴趣的话，也欢迎在我们下面留言。有机会我们再跟各位介绍一下，跟细说意识到底是什么。感谢各位观众今天的收看。那如果有任何问题或是意见，都可以在下方留言哦。那不要忘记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